家好，欢迎来到 Learn Chinese on the Go。今天我们来聊一聊餐厅常见错误。小美，你有没有遇到过一件很尴尬的事？哎，什么事啊？快说说看，我很好奇。我有一次在餐厅吃得特别饱，吃不下了。然后呢？是不是剩下一些饭菜了？是啊，我剩了一点点饭在盘子里，很小。这很正常啊，怎么会感到尴尬呢？服务员过来，看到我盘里的剩饭。他怎么了？是不是问你味道不好吃？不，他没问，就是一直看着我，很奇怪。哈哈，这真的有点意思了。是为什么？我当时以为这是在表示我吃饱了。哦，你的意思是不想浪费食物，对吗？对，但我后来知道，有些人会这样想。想什么呢？是不是觉得饭菜不好吃？有些人会觉得你没有吃得很干净。啊，这原来是一种餐厅的常见错误吗？我觉得这是一种文化上的小不同。哇，我从来没这样想过这个问题呢。比如，如果你在别人家剩饭是不礼貌的。是的，那在餐厅里也会有这种感觉吗？有时候会，服务员可能会觉得你浪费。哦，所以吃完所有食物才是最好的吗？大部分时候是的，表示你很喜欢饭菜。还有什么餐厅里的常见小错误吗？哈哈，当然有，比如点菜太多吃不完。这个我也有过，眼睛比肚子大多了。对，点太多也是一种浪费，不大好。还有呢？我想听更多有趣的例子。还有人在餐厅里说话声音特别大。哦，这个确实会影响到旁边的客人。对，保持安静也是一种基本的礼仪。那服务员上菜时，我们应该怎么做？有些人会伸出手去拿，这不太好。哦，应该等服务员把盘子放下来吗？是的，让他们先放好，再动筷子。我明白了。还有在结账时的问题吗？有些人会一直催，显得很不耐烦。这确实会给服务员带来压力。我们应该耐心等待，或者轻轻询问。这样会让人觉得更有礼貌一些呢。没错，这些都是生活中小小的地方。但这些细节却能体现一个人的素质。对啊，文化差异也很有趣，值得思考。真的，一个小小的举动，意义大不同。下次去餐厅，我们可以多留意这些。我下次吃完饭会把盘子吃干净。哈哈，也不是非得吃干净，量力而行。主要是想不要让别人有误会啦。对，理解这些能让我们更自在用餐。今天聊得真棒，学到了很多新东西。是啊，还有些小细节也很有趣。哦，比如哪些方面呢？比如点菜时表达需求的方式。这确实很重要，容易出错。对，直接说不要可能会太硬。这样听起来确实不太礼貌。比如我朋友上次点菜。他怎么了？有什么故事吗？他想说不要香菜，语气很冲。
啊，那服务员可能听着不舒服。是的，虽然意思对了，但语气不对。哎呀，这真的很难把握呢。我们会说麻烦您不要香菜可以吗？或者请问能不放香菜吗？对，加上麻烦和请问就柔和多了。小小的词语，差别竟然这么大。这就是中文里表达的艺术啊。我发现很多人会忽略这个。尤其是一些地方更讲究委婉。所以要多用您和请字。对，还有不好意思也是常用语。比如点餐时说不好意思，我再看看。是的，既礼貌又给自己留了时间。这种表达能让人感觉被尊重。没错，这背后是我们的待客之道。就像我们常说的以和为贵。所以，你觉得在餐厅还有哪些情况？大家觉得还有哪些词语可以用来让表达更得体、更有人情味呢？比如遇到餐点不合口味的情况。对，直接抱怨和委婉提出效果不同。有些人会直接说这不好吃，但我们更习惯说这个味道可能不太适合我。这样一来，服务员也更好处理。这体现了一种给面子的文化。哇，原来是这样，我以前没想过。还有，你知道为什么我们喜欢先问？可以不可以，而不是直接拒绝吗？这是避免让对方觉得尴尬。要顾及他人的感受，对不对？是的，尤其在更复杂的场合。比如和一群朋友一起吃饭时，那时候的沟通又会是另一种挑战。哇，那一定更难处理了，下次聊聊。没错，比如拼桌或 AA 制的问题。哈哈 ，AA 制，我每次都头疼。有时甚至涉及抢着买单的习俗。那是另一个文化大坑了。那些情境更有意思，更值得深挖。对，比如抢着买单，这真是艺术。哈哈，没错，我有个朋友总是这样。他怎么做？是不是偷偷去结账了？有一次，他假装上洗手间，然后直接把大家的饭钱付了。对，我们出来后才知道，很惊讶。这就是争着付钱的文化细节。意思是表达一种热情和尊重。不仅如此，也是一种社交策略。哦，社交策略，怎么说呢？你想啊，下次大家会记得他的好。哇，这真的是人际关系的学问。有人会说客气什么，心里却开心。那种口是心非很有趣。这背后其实是东方文化的含蓄。那 AA 制是不是就简单多了？看情况，跟熟人会比较轻松。但如果是第一次见面，会尴尬吗？有时会，账单数额不好开口。我有过这种经历，真不知道怎么提。所以很多时候，有人会主动请客，这样就避免了 AA 的尴尬。对，但下次可能轮到你请客了。哈哈，这简直就是互相请客的循环。这也是一种维系友谊的方式。哎呀，原来饭桌上这么多讲究。
你有没有遇到点菜时的文化差异？哦，点菜，那个我真的有故事。快讲讲，听起来很有意思。有次我请客，想点很多不同菜品，结果呢？大家吃不完，很浪费吗？不，大家却说菜点的太少了。哇塞，为什么？这是什么道理？我以为每人一道菜够了。但在中国餐桌，菜品多才显热情。原来如此，我当时觉得很奇怪。没错，即使吃不完，也要点足量。这真的跟西方习惯很不一样。大家觉得点菜时有哪些禁忌呢？对呀，比如忌讳点单数的菜。还有一些地方不点带苦字的菜。为什么不能点苦的呢？是迷信吗？有点像。大家喜欢吉利的好彩头。比如不能说这道菜真难吃。是的，要说口味独特或比较清淡。哈哈，这情商真的得好好学。尤其是在商务宴请时，更得注意。商务宴请，那可不是一般吃饭了。对，座位安排、敬酒顺序都有学问。哇，那下次我们一定要好好聊聊。对，商务宴请细节多到吓人。是啊，比如谁先动筷子？哈哈，这可是个大学问。还有点菜要不要问主人？当然，一定要让主人来主导。我有次直接点了我爱吃的。哎呀，那你肯定有点尴尬了。主人脸色好像不太好看。是的，这是很不尊重主人的。原来如此，我以为是客气。中国人更看重面子文化。面子，这个词真的很有意思。不只是面子，还有很多暗示。暗示？你能举个例子吗？比如夹菜时，筷子不能乱晃。哦，是说不能过河夹菜。没错，非常形象的比喻啊。还有不能用筷子敲碗碟。对，那会被认为像乞丐。哇，这差别真的太大了。还有，吃饭不能发出声音。啊？喝汤也不可以发出声音吗？喝汤一般小声是可以的。那吃面条呢？总会吸溜吧？吃面可以，但不能太夸张。我记得有个朋友吃面特响。哈哈，那可能他太投入了。大家觉得吃面声音多大算合适？这倒是个很微妙的问题呢。很多文化差异在细节里。确实，比如饭后不能立刻走。为什么呢？要坐着消化吗？要等主人提议，大家才动身。啊，这和我们习惯真不同。还有，不要剩下太多饭菜。我以为剩下一点是礼貌。在中国，那会显得很浪费。哎呀，我以前常做这个错。没关系，现在知道了就好。那如果真的吃不完呢？可以打包或者提前说好。打包，这倒是很实用的方法。对呀，体现了节约的美德。美德，这词
用得真好。还有更复杂的情况，比如点酒。点酒？哦，那也很有讲究吧？是的，不同场合酒水不同。哇，这里面学问可大了。还有酒桌上的劝酒文化。劝酒？天啊，那下次一定要聊。是啊，劝酒文化真的很深。我就怕自己不小心得罪人。一般长辈劝你不好直接拒绝。那怎么办？总不能全喝了吧？可以说酒量小或者身体不适。哦，找个理由比较委婉。对，或者举杯沾沾唇就好。哇，这太有学问了，以前不懂。我有朋友就因为不懂闹过笑话。真的吗？快说说，怎么回事？他每次都被灌醉，回家还抱怨。哈哈，我也差点那样，太尴尬了。聊完酒，餐厅里筷子也有讲究。筷子？除了不乱敲碗，还有吗？当然有，比如不能竖插在饭里。啊？为什么？这有什么说法吗？因为那像给逝者上香，很不吉利。天啊，这个我真不知道，太重要了。还有，不能用筷子指人，不礼貌。哦，这个容易犯，我得注意。大家觉得筷子还有哪些禁忌呢？这倒是个好问题，我也想想。除了餐具，座位的安排也有规矩。座位？随便坐不行吗？一般靠墙或里侧是主人的位置。哦，那客人要坐哪里比较合适？离门口近，方便出入是客座。哇，这么多细节，真的不容易。对呀，还有买单的时候抢着付钱。抢着付钱？这我见过，很有趣。这不是真想付，是表达情意。哦，原来是面子问题，我明白了。有次我朋友真的打起来了，哈哈。哈哈，打起来？就为了付个饭钱？对呀，最后服务员都懵了，太好笑了。真是太有画面感了，下次我要注意。咱们再说点菜，也有大学问。点菜？不是想吃什么点什么吗？如果人多，不能只顾自己口味。哦，要照顾所有人的喜好，对吗？还要兼顾荤素、辣度各种菜系。哇塞，这比我想象的复杂多了。有时主人还会主动替你点菜。那我能说我不想吃那个吗？除非过敏，否则一般不直接拒绝。又是一个讲究情商的时刻。对呀，所以下次吃饭前要多学学。感觉餐厅里处处是文化。还有很多，比如怎么邀请别人。邀请，这又是一个大话题，下次聊。是啊，餐厅里学问多。还有什么是我没想到的？比如说买单的时候。买单？不是各付各的吗？在中国，请客吃饭很常见。哦，所以有人会抢着付钱。对，这是一种礼貌的表达。那我应该抢着付吗？第一次可以象征性的抢。象征性的抢是什么意思？
就是表明你的心意，但不用坚持。明白了，要看关系亲疏。对，关系近就不用太客气。那如果对方一直坚持呢？让他们付就好，下次你请回。这也是一种互相的礼仪。还有座位也有讲究。座位，随便坐不行吗？一般主宾坐在最好的位置。哦，就是能看到门的方向。通常是正对着门或者靠墙。我还以为哪里舒服坐哪里。还有背对门的位置，一般不坐。为什么？感觉会不舒服吗？对，缺乏安全感，也怕被打扰。哇，原来座位都有这么多规矩。是的，这些都是小细节，但是都很重要，对吗？能看出一个人是否细心。我要赶紧把这些都记下来。还有比如筷子的摆放。筷子，不是平放就行吗？对，不能竖着插在米饭里。为什么不能竖着插？那像祭祀用的香，不太吉利。真的吗？我以前都不知道。所以说，文化处处是细节。真是学到了很多，很实用。看来餐厅之旅远不止吃饭。对啊，感觉像一场文化探索。没错，今天的分享，你有什么感受？我觉得最有趣的是筷子的讲究。是啊，小细节反映大文化。谢谢大明，我收获特别多。也感谢小美，一起聊得很开心。那么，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你们在餐厅里还遇到过哪些趣事？欢迎在评论区和我们分享哦。下次我们可以聊聊旅行的趣事。别忘了关注我们，下期不见不散。